家用多功能小型迷你台锯啊，看一下啊，这款台锯啊，咱们这个是一款带推齿的，多角度切割的啊，看一下哈，尺寸、角度都有啊，而且上面的这个角度都是经过激光雕刻上去的啊，大功率的电机，同步能同步带啊，同步能同步带传输，直径100的切割片。电源插口、电源开关啊，挡板上面的这个挡板呢是亚克力的啊，亚克力的挡板好吗？亚克力的挡板，尾部咱们可安放一些其他的小配件，像这个抛光轮、砂纸这个吸盘啊，都可以放在上面啊，都可以放在上面。现在呢，咱们插上电源啊，插上电源。你看到别人家呀、可能都是锯一些那很薄的小木头，对不对？现在我给你锯一个这个方木啊，看到没有？咱们直接锯方木，咱们不锯他们那种小木板啊，小木板咱们看不出效果，咱们锯这个方木，多角度切割，看到没有？对吧？来，再看一下哈。非常的有力啊，劲道很大，看一下啊，动力很足